纸上给我先看的意思说，至少我可以帮他做到第一步，就是帮他把那些看起来很奇怪的东西先改一改。因为我已经有给他固定的句型，所以老师改的功夫其实就会比较小。你千万不要全部都让他自行创作，那你改的力气就可能会花10倍、20倍，甚至30倍。也许老师就翻脸了，就说拿回去重写。好，所以这是语文科老师可能要先做的部分。然后呢，这个地方，那老师可能就看到了我今天要做的部分，我是谁，我的名字是什么，这个学生所表现的方式就不一样。他把他们家的人全部都画出来。那像这个他就是用文字的，那像这个他就用图画的。好，那像这个更清楚呢，有没有看到？我给他的基本句型，然后呢，他就开始下去填充。像刚刚他是用图形的方式，像这个他就是直接填充的。所以语文科老师可能要先跟其他的老师先讨论清楚，说我们有没有一个共通的 say hello 的一个模式，好，先把固定的句型先写出来，让它填充。画图就是说一样的模板这样子套进去这样子，让你自己也会工作轻松，别人也工作轻松这样子，你又不用一直要改它很多东西。好，那像我们台湾很特殊的东西是什么？这应该很清楚嘛，三太子。然后呢，像这个学生就画得很，因为我们学校是在偏乡，所以那个宗教，然后呢信仰，在我们学校就会扮演很重要的模式哦，他就会画这些东西，那就从台湾就飞到日本去了。然后这个就是那个学生收到这个三太子啊，在这个中间呢有一个部分要先讲，就是学生的配对。那学生在写卡片的时候，他会很希望说，我知道我的配对的对象是谁。好，这少要跟你交流的学校的伙伴要少先谈一下，要知道你跟谁交流这样子。好，那这个就是我们整个卡片寄到的部分，然后他们就做成一个成果。好，那在活动2的时候呢，就开始接近到我们这个活动是从9月份开始做，9月呢就一直做一个，大概1、2个月做一个活动，不要做太密集，因为你一直做太密集的话，老师太累。学生也太累，他就一直要做什么交流，做什么交流，做什么，然后反而影响到老师的心情、教学跟进度，这样就不好了。就是说，在一个可以容许范围，像我自己这样做下来，大概1到2个月做一个活动，好，差不多。就是说，上学期有1个到2个活动就好，你千万不要一直都做活动，这样你根本进度也上不完。然后在耶诞节的时候呢，日本就有寄了手绘卡片，那我们也是做了手绘卡片，还有祝福卡。然后呢，因为日本有寄的糖果来，然后我们就想说，我们要送什么东西当做我们的礼物？当然是要送我们最特殊的凤梨酥、伴手礼，还有那个牛轧糖。然后呢，在这个还是要这个语言训练的部分，老师是需要进场的。好，老师要告诉就告诉学生要怎么做。好，那这部分就是我的部分，然后老师就可以看到说这个视讯，其实你就可以等一下。就是刚刚那个，就是我刚刚提到说那2个学生就一直提说他们2个长得很像之类的。好，在这第3个部分就是这个整个活动的最高潮的部分，因为呢，日本会跟你提这个案子，他会希望你从9月份开始着手，一直着手到什么时候呢？到隔年的2月左右就要结束。结束之后呢，他希望能够寄到你跟你绘画合作的学校。学校之后呢，给你一些回馈，然后我们2方面有任何，就是说有没有有一些新的想法，然后呢，这全程都是由那个日本的观光局，然后他们来做一个主导。然后其实你可以看出日本人他是很保护的，他不希望我们用 FB 的模式来做，他只希望他做在他的平台里面，好，所以就是会比较不一样的地方。然后因为我们在这个部分呢，我们就收到日本的绘画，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那这时候艺文老师就要进场了，所以我们就要知道他的艺文能力指标，然后我要发扬的2国的文化特色是些什么。然后呢，收到日本的那个壁画的时候，我们大概就要去问我们学校的日文老师了，他大概画了些什么，因为我也看不懂。好，然后根据我们日文老师给我的一些相关的讯息里面，他就告诉我里面有祭典，有七夕情人节。有民族舞，有8月，然后呢，因为呢，为什么要画这个呢？因为它跟我们台湾的其实很像的，他们8月有鬼节，那我们台湾的鬼节是什么时候？中元节就是7月嘛，所以这跟我们是有一样的，是月份不一样。
然后呢，在建筑上也有不一样的特色。然后像在日本上呢，他就很喜欢这个暖色系的东西。等一下等啊，其实这画作里头你就可以看到，他很喜欢这种暖色系，红色跟黄色。然后呢，它的边框是用黑色来做一个强烈的一个对比。然后喜欢的是和服，然后祭典、舞蹈，一一呈现在眼前。然后学生可以根据他看到的东西，他可以具体的描述。好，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他们怎么画出来，他们也是阅读，也是看了很多的书，然后在一起画。好，所以他这里画的是一个祭典，然后呢，他们是一个美术社的。他同学怎么画？他这里是一个祭典，然后呢，他们就是用黑色的边框，以红色跟黄色当做一个发展的一个暖色系，然后呢，这样的呈现方式就好像从这边一直有一个古乐，然后由另外一边往中间一直前进这样子。好，那我们这边我们的学生就可以描述他们画作的特色，然后呢，我们这边就要开始想我们要画什么。来，我们今天呢也要画我们自己台湾最大的特色是什么？建筑最有名的是什么？101。好，那我们也会选说，他画的颜色里面跟我们什么东西会比较像，我们就要配合它的颜色想一想，我们要画些什么？我们画元宵节，画端午节，然后也要画我们校园的活动，因为我们学校呢很著名的一个就是舞蹈，还有我们的管乐。然后呢，因为它中间有一个区隔，所以我们就用客家花布来当做一个区隔。然后他们喜欢用暖色系，我们也喜欢用暖色系，所以我们采用的是蓝色、黄色跟红色。好，这时候我们就要开始画我们的东西了。好，这其实是一个底图，我们原本要画端午节，好像画蚂蚱，可是看起来像牙齿，所以我们又换了。所以换的时候，我们就画了一只龙，那这就是我们客家花的部分。那画完之后呢，我们也会希望说跟日本讨论一下，我们画了什么，跟他画了什么，因为他画什么其实我们都不懂。那所以我就把学生做分组的动作，其实在画的时候就要先做分组。那学生就有人去解释101的特色，收集资料，然后学校的管乐、舞蹈，还有客家花布，还有端午节，然后这是元宵节。分成六个主题，让学生下去收集资料。收集资料之后，他要有一个语文练习的部分。那这时候呢，还是要麻烦老师的部分，就是要先去听一下，他在交流的时候比较不会讲错。好，那在这里面呢，我们课程的设计的特色呢，就是第一个，我们要小组收集资料，然后要协调我们美术老师下来做。然后呢，启发我们的创意，因为我们看到的是日本的部分，我们要怎样转化他们的东西，变成我们自己很特殊的东西。然后呢，再来就是我们的国际能力的指标，在刚刚老师讲过了，早上那个潘校长也有讲过，我们在写我们的教案的时候，要特别注意的就是说，我们今天配合的能力指标是些什么？我们在我们的教案里头就必须要呈现，然后必须要写出我们的认知、情意、技能的操作性定义，这个都是要很连贯的。好，那我今天在我的画作里头，我符合了些什么？第二至3，欣赏不同的文化，因为学生要从这样欣赏，他能够看出要说些什么，然后呢，欣赏日本的画作的部分。然后3之2，强化学生参与国际交流及国际交流活动所需要的外语以及专业知识技能，这个就是老师要下来指导的部分。好，那第3之3呢，就是参与学生呢，鼓励学生参与国际竞争以及合作的经验，透过我们的老师的教学方式跟小学生的一个分组，然后呢，我们能够让学生所知道他应该学些什么。然后呢，其实这个 Japan Art Mile 其实它不只是跟我们台湾合作，它合作的国家有27个国家，然后有146所的学校，所以呢，其实是只有老师有账密，他才能够进去看。然后像我的话呢，我就不只让学生看台湾的学校，台湾在去年录取的学校有4所，然后我就让学生去看看美国他们怎么画。好，然后非洲他们怎么画，然后呢，东南亚国家他们就会画些什么，让他们知道说可以去观摩别人的作品。好，这是我们学校呢当时在做耶诞节交换礼物的部分，这是学生画的卡片。好，那这个是手作的部分，因为我们想说，
给日本的礼物也要有一点就是说比较显示我们台湾的重要的东西，所以我们做了一个财神爷，好，还有我们的卡片，让也要跟日本讲说我们做了些什么，就是说希望你获得这个礼物的时候呢，能够获得好运，所以你看到财神爷每个都很开心这样子，对，大家都很开心。好，那这个是两边都完成。我们那时候画完的作品的时间大概是在1月份，1月我们就已经把这两边的作品全部都画完了。然后我们就在我们学校呢有一个公开的展示，然后也让学校的学生、家长都能够共同参与这个专案的部分，专案的发表。然后呢，再来就是把这个画作画好之后呢，其实日本是很贴心的一个国家。他为什么很贴心呢？他还不止把这个画作整个寄过来，他还把画的亚克力的那个 painting 的东西，好，就是那个怎么讲，涂料，好，涂料整个都寄到台湾来，还有他们日本比较特殊的糖果跟饼干礼物都一起寄过来。那我们今天就是画完之后呢，再整个寄回去日本。那寄回日本之后，他们也是在洛河中学有展出。展出之后呢，最后由日本观光局整个收过来之后呢，在关西空港，日本的关西空港有展出的。好，那这是日本这边呢，他们的老师给我的一个回馈。好，那今天的感想就是说，今天我们的设计课程的时候，一定要很注意的，就是说，你根据你的校本，最重要的地方，你的校本你要发展些什么，要先想出来，然后你设计要以学生当做你最大的一个利益，千万不是说都是老师的事，应该让学生下来学，他能够学到什么。然后这个部分呢，我刚刚讲的，它是采跨领域的部分，那学科就是语文部分就是英语跟日语。然后呢，交流的部分包括问候语、他的兴趣以及学校的介绍。那主题可以跟学校老师稍微讨论一下。然后呢，共同的主题的部分呢，就是他可以收集资料及语文学习。然后呢，在译文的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他喜欢用庆典，日本他很喜欢用庆典的，那他颜色上都喜欢用大胆的颜色这样子。好，那这是学生在参与1年之后他的自己的心得哦，也就是说，学生在1年的小组学习里头，他在这里面学到了什么？这是学生他讲的，他就说他希望他自己学到的就是应该有的态度跟精神。他最希望的是说英语要用说的，不是用念的。其实这句话我很喜欢，因为我自己在上英文课的时候，我就会发现说，你们念那个英文哦，没有人听得懂。好，他就会把它怎么念？例如说 ，I'm a student， 他们说 I am a student， 好，他们都会切得很利落，可是没有人这样在念英文，所以在这场发表或者说几场发表下来，学生他们会有自己的一个想法，就是说我今天要用说英文，而不是念英文，这是他们自己的想法。然后呢，他喜欢这样全英文的发表。然后呢，其实他们自己发表之后，他们觉得说印象最深刻就是在视讯上面，他们能够了解到他们想学什么。在当时因为发生了一件事，就是钓鱼台事件，大家在吵得不休，吵来吵去，可是学生可以讨论得很开心，这我是觉得不错的地方。然后呢，这个就是我们明年要跟那个日本神户大学的部分，我们在期待我们明年的在处方的部分，谢谢。那接下来我把另外的时间交给我们的那个康玉玲老师，也麻烦各位老师给他一个掌声，谢谢。校长、丽颖老师，还有各位伙伴，大家午安！午安！大家精神还好吗？还好。如果有想要上洗手间的，不要客气。然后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比较是课程方案的部分。那我是觉得，从校长到丽颖老师的分享，我是觉得自己有点跳动这样。因为校长跟老师比较是从学校的国际交流，因为要做国际交流，所以延伸到他们的课程方案嘛。
那我的部分呢，因为我从100年就跟刘美惠老师教授我们一起有个团队，就是我们的工作就是在把国际教育的元素就放进我们平常的课程里面去做。所以因为我之前服务的日南国中，其实我们有在做周系列，可是我们的交流没有做到这么多。有啦，就是我们有跟荷兰的学校地姐就是有做一些伙伴的关系，然后我们有做视讯交流，但是那就是一个点，然后其实也有做 host families 都有，可是如果平常的上课的时候有没有办法把国际教育元素就放进课程，那就是我们这一轨在做的。因为我们早上的课程应该有说国教有4轨嘛，那课程的部分就是我们在研发就是这一块。那我们未来今年的目标，其实听老师给我任务有点，接下来目标就是要发展读本。就刚刚有老师问说，有没有什么书是适合做国际教育课程的，有没有适合读的东西？那未来我们这一年要努力的目标就是要研发可以让国中小朋友可以去读的读本。那像比如说我们可能会写马拉拉的故事，然后用这个把它设计成它就像课本一样，然后大家就拿这个来读，然后来讨论。那我自己最近在 work 的部分是那个驴子图书馆。不知道老师有没有？因为我们现在阅读是显学嘛，那其实我在阅读这个部分一直很努力在学习，虽然还有很大的空间，但是在学习中。那我最近在 work 就是要去驴子图书馆把它写成一个故事，然后去讨论说为什么在哥伦比亚这样的地方，他们的资源这么的贫乏到需要用驴子，然后搬书到山上去给小朋友读，然后这个部分就要扣到国际教育的元素，这就是我最近在努力的。那我今天要分享的那个教案叫与你同行。刚刚丽英老师分享的就是非常欢乐，我就发现我这几年写的教案都很苦闷，要么就是国际救援组织啊，要么就是世界难民关怀，不然就是童工这样，就是都关心这些。那因为我本身是社会科老师，那我可以问一下吗？在场有没有老师、校长主任？您不是英语领域的，可以请您举个手吗？就是您不是英语老师，很好，好，谢谢。为什么不是因为这样很好，是说其实每一科都可以做融入。我们的团队里面也有国文老师，大家想说国文跟国